兄弟姊妹大家平安，今日是2025年11月7日。今日的经文是诗篇32篇第1节到第7节，以赛亞書第1章第1節到第9節，約翰福音第8章39節到47節。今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題是認目主。有一首英語的福音詩歌，伊的名叫做 Day by Day。中文翻譯做每一日啦歌詞其實是非常簡單，就是咧講到這個每 day by day, dear Lord, of you, three things I pray, to see you more clearly, to love you more dearly, to follow you more nearly, day by day。中文的歌詞講每一日我主我懇求三項事啦，更較深刻來認捌你，更較虔誠來敬拜你，更較來緊來跟對你每一日是每這個基督徒都是愛安尼學習安尼做，互咱更較甲主親近，更較認捌伊，然後來對互調，來跟對伊。這是基督徒一生的決志先知以賽亞講到的這個以色列人，上帝呼召因，互因成做上帝的兒女，但是呢，因選擇背離，因為因根本就唔捌上帝，所以嘛，才得安尼來得到處罰。以賽亞書第1章第1節到第9節，先知的話安尼講，下面是阿摩斯的囝以賽亞所看見的異象。這是烏西亞、約旦、亞哈斯、希西家做猶大王的時，伊所得到有關猶大甲耶路撒冷的信息。猶大的社惡聽就聽，地啊就注意聽，因為上主講我養育囝兒，甲因飼大漢，因竟然背叛我。有捌家己的主人，離會認得主人的座，毋過以色列人毋捌我的子民攏袂曉想。犯罪民族罪惡極重的子民族，罪惡多端的族類行為敗壞的子孫因氣殺上主，藐視以色列神聖的上帝。因攏活轉身離開伊，是安怎愛閣受鞭拍？是安怎恁要繼續來背叛？恁規粒頭殼攏有病，規個心攏受傷害，對頭到腳無一個健全，攏是傷痕烏青，得流血的空喙猶未洗清氣，猶未包紮。猶未用油抹，恁的國土拋荒，恁的城市互火燒毀，恁親目看到殘垣，互外國人吞食，互搶份人來吞踏，變做風暴。只有剩耶路撒冷留地，親像泡湯園內的草寮試過園內的草坪親像一個受委屈的城，若毋是上主萬軍的統帥，甲咱留幾樣的剩落來的子民，咱就親像索羅瑪下害，也親像蛾摩拉下慘。耶穌基督佇甲信伊的猶太人的對話中間，講到人甲上帝的關係。耶穌嘛講到猶太人基本上是毋捌上帝。約翰福音第8章39節到47節，講到這段的對話。耶穌強調這個認捌上帝的重要性因耶穌講，阮的爸是亞伯拉罕。耶穌對因講，恁若是亞伯拉罕的子孫，恁會做亞伯拉罕所做的代志。現在我對上帝聽到的真理甲因講，恁煞著想要害我。亞伯拉罕並無做這款的代志，恁是在做恁的爸所做的代志。因講，阮毋是私生子，上帝是阮唯一的爸。耶穌就對因講，上帝若真正是恁的爸，
恁会听我，因为我对上帝遐来。现在伫遮，我毋是照我家己意思来，是上帝差遣我来。是安怎恁无明白我的话？是因为我的话听袂入去。恁的爸是魔鬼，恁单单想要实行恁的爸的欲望。因对起头就是杀人犯，无遵守真理，因为伊的内面无真理。讲白贼是伊的本性，因为伊是讲白贼的，嘛是讲白贼的人的爸。因为我讲真理，恁毋信我。恁中间什么人会当指证我有罪？既然我讲真理是安怎，恁毋信我？属上帝的人听上帝的话，恁毋听，因为恁毋是属上帝。基督徒必须爱听谈基督的真理，相信伊，才会当领受到上帝借着伊所赏赐的救恩。诗篇32篇第1节到第7节，过失得到赦免，罪过得到撤销，这款人真有福气。心无诡诈，上帝无算伊有罪，这款的人真有福气。我若点点毋认罪，就规日害惨，连骨头也往打去。你的手每日重重刑罚我，我的情力亲像乎热天的日头，拍甲打去。我对你怀列我的罪，无隐瞒我的罪恶。我要对上帝承认我的过失，你就赦免我所犯的罪。安尼虔诚的人，拢得伫通找到伊的时来对伊祈祷。大水泛滥嘛，一定袂淹着你。这是你是我赦免的所在，会保佑我脱离艰苦。你会用得救的歌视频来为我，求主帮助阮追求认捌主的真理，互阮每一天来亲近你，更较捌你，来跟对你，愿意来服侍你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